由中华佛教密城歌马歌曲协会集结信众捐献，目前才捐赠苗栗县府康复巴士。三日上午则来到花莲县府再捐赠一辆康复巴士，由花莲县秘书长张义华代表受赠，也期盼透过这台巴士可以帮助更多需要被承载的民众。中华佛教密城歌马歌曲协会三日下午来到花莲县府，由协会荣誉理事长纪正良、理事长吴家珍、亚洲波卡中心苏南法师、电竞师等人捐赠县府社会处一辆富康巴士，由县府秘书长张义华代表受赠，同时颁证感谢状给协会。今天受了我们广法大宝法王的加持，我们前几天在苗栗捐献过一台也是救护车，但是我们那个澳门的师傅阿尼已经把这个讯息传示给我们噶玛巴，那噶玛巴是知道这个讯息之后，他也知道今天我们要到花莲来捐赠第二部的这个救护车，所以他也知道很高兴，所以他就打电话啊，还有跟我们联系说，我们这个事情一定要继续做下去，所以为了强定宾馆有定的噶玛巴，所以到上面坐上去的都是会加被噶玛巴做的加持。感谢咱协会，诶，咱公司都啊，咱历史都讲的，这种大慈大悲、救苦救难、广大恩慈，如同观世音菩萨在世一般。让我们现象界的人能够领得到我们观世音菩萨的恩慈、恩泽、恩惠。纪正良表示，协会获得大宝法王的赞许，会持续的至各县市行善捐赠，让众生得到噶玛巴大宝法王的加持。社会处表示，花莲县富康巴士目前有31辆，将持续掌握使用者使用情形、车辆配置及安排状况，坚持花莲更完善身障及长照交通预约系统，提供更多县民使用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